最近一段时间里，我们一直有了解关于小米平板的传闻，传言称小米最终将推出三款平板，其包括小米平板5、小米平板5 Pro 和小米平板5轻松版，发布时间将于8月份内推出。在先前的泄露中，我们已经了解到了小米平板的一些细节，而最近小米平板5的后盖板也被曝光了。小米平板5看起来与苹果的 iPad Pro 非常相似，但也借鉴了小米11的后置镜头设计。如果你喜欢这种方方正正的镜头设计，这是个不错的选择。此外，现在小米平板5系列的相关泄露已经更多出现，其中小米平板5将配备一个具有 10.95 英寸，也就是接近10英寸的 LCD 屏幕，而小米平板5 Pro 将配备 12.4 英寸的 OLED 屏幕。这两款平板都将提供具有 120Hz 的刷新率。而最近网上还有一张看起来很逼真的海报出现了，它给出了小米平板5的设计可能。该设备的顶部和底部具有窄边框，屏幕没有可见挖孔和刘海，然而为后置双摄设计，不过这可能缺乏真实性。由于小米平板采用窄边框，可以猜测前置摄像头可能位于顶部边框上。除了屏幕尺寸和 120Hz 刷新率，它们还将具有 2K 分辨率，考虑到定位在旗舰水准，这让我们多少有些心动。小米平板5系列据了解将有三款平板，它们将会使用高通骁龙860和870芯片。小米平板5和小米平板5 Pro 型号可能会使用骁龙870芯片，小米5轻松版为骁龙860。与此同时，小米平板距离正式发布已经不远了，其 3C 认证页面显示，三款小米平板型号分别为 81AC、182C、K81C， 分别对应中杯、大杯、超大杯三款平板。另外，小米平板5和小米平板5 Pro 还将支持 5G 网络，也是小米第一款支持 5G 网络的平板产品，还均支持67瓦的超级闪充，也是小米平板迄今拥有最快的充电速度平板。而小米平板5轻松版可能支持33瓦的有线充电，并不支持 5G 网络。小米平板5届时还将运行密友专属平板系统，最主要特色是它将提供支持掌上电脑模式，就像 Mix Fold 中看起来是另一种体验。更重要的是，新的小米平板还有望带来多屏协同功能，就像华为发布的 Mate Pay 系列平板一样。另外，密友平板系统还拥有常规的密友功能，对于手写笔和其他相关配件也同样获得支持，例如未接键盘和一些其他配件。事实上，小米平板的扩展键盘在之前已经在网上泄露，可见它的后置镜头模组和小米11相似，这也是小米为平板添加多色的头一次方案。在摄像头方面，小米平板5可能为双摄，小米平板5 Pro 为后置三摄，它们都将配备一个2000万像素的主摄像头和一个1300万像素的超广角镜头。小米平板5 Pro 还可能提供长焦镜头，或者说是4800像素的主摄像头，而小米平板5轻松版则有可能为后置单摄，是一颗1300像素的主摄像头。即将推出的小米平板5还可能提供8720毫安容量的电池，而小米平板5 Pro 的电池容量应该在10000毫安左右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欢迎关注、点赞和留言互动，下期内容我们再见。